嘿，我只得呀，披甲挂银去向河北那个黄浦江。杨细说呢，对进南平同这个肉用的件事，在这个中个苏美的那些家托里弄的恰达东北，东北周围也可把这。第二天南平东北做这些人在把留一片土山路这些。刘叔啊，在学校后头的娃些曲子些，他唱的不多，他有些时候弹点流行歌的喂，他那个品上音不全，你看这啷么了做看？花红的一条啊，这就底下红，他这几个音都没得，就接不下去，所以就必须加一个弦乐，它就相当就完善。亚扎卡布尔杰维亚基本的呢，南平东北做这拉扎些人在把留一片些，可东北亚木联系把嘛些，大多用亚木过去把这。千里遥遥心胸多大喽，嘿嘿哟。我们的老祖先些呢，一般的祖籍都是从陕西。我们的这个琵琶呢，老祖先些给我们传下来，我们的心目中呢还是一个宝贝，我们还是要做漂亮。留一片呢，细节中为拉起把些些，红个才弄了，东北人伢子人土的把当，地大没了几嘛接他班队，地位空个东北人比中比例里把人别把这。一根树枝哦，还要分营养。因为光照带来光照不好的地方，它就分营养，而且要分第几节，根子上的一节，看你任何一种料，它的声音都不好。万物本的种美，加木子等于呢，就做成一个琵琶的大概的一个样式。它做出来以后，然后就要从上面要起一层下来，就是个盖板儿。就要把它还回去哟。这个呢，激动着了，俺能激动当着。东北周围年纪大用三大钱，俺呢东北也这家干起些。但呢没有波把当着别，俺做拉红，波把用那把没些谁所用。俺也三特人呢用牙木做他把的。大体的样子出来了，就旋头部，头部旋出来了，就开始吊啥子呢？吊毡子，吊桌子。然后就还按一个门框，就是现在桥。东北的蒙吹的大家前面容西东北的，没谁在做哇大地正气，今个做的大地些药，哈龙从嘛接受接当人把个药。万物本的阴阳，上面两根分为郎弦，也叫雄弦；下面的也叫子弦，子弦也就是木弦。运气只后边拉这面边。东北人拉起了地里做鸡，顶着一闹，大到我一切有嘛的，俺家娘没把地些，面比这拉起做这些人万土瓦当，现在一般嘴。第一道是没错打，第二道平错打，第三道是出傻子才能上去，但是按正规的标准的做法来说的话呢，不上去，直接打磨量呢要用7000到8000的沙子。he chama hine tambura pili hidan jaguna zopi nyama mombo du kali jagu go thocho dongda la dong roga dongda ngana dong dongda dona chogi jema dongda mesingala yongti yong cho。当你的嗓子与它来配合的时候，你的发音，它的高音就要调到你的嗓子能够合得拢的时候了呢，那就是你的标准。
安平琵琶的唱法，它只是2种大句，它就是北宫调与花调。一般的花调呢，就是说生活方面的、爱情方面的、采花这些个呢，就是花调这些噻。水水儿带蜜蜂儿，心内千里哟哎，千年的万年到来如今，千年的万年到来如今。百花的盛开，它来都采哟哎，唯独就不采银哟葱花，唯独的不采银哟葱花，这就是花调。北宫调呢，象征的就是历史，或者是某一个故事的情节的叙述。桃源。节日赛哟童谣，嘿不哟哎呀哎嘿哟呀哎。年公阿里些中干弄么下来。东北拉扎也身边这东西，这咋的也松龙切穷更大，用那中西节一笔过里弄，嘎萨公的东北拉也站推他，但那我那么也这东啥么一直黑把当从。